它它特别的，就是它特别的，就是催眠，巨催眠。你要是就是有点那个什么，你要是有点失眠哈，你就把这个呼噜，你听一下，一会儿就睡着了，特别的催眠，真的真的。就是如果朋友你要是有一点失眠哈，晚上有点睡不着，你就把刚才这一段给它录了，循环播放，你一定一会儿就睡着了啊。